视觉风格不统一，这款免费工具帮你秒统整。我一开始经营 IG， 最痛苦的就是每张图色调都不一样，账号看起来乱糟糟。后来他找到一款免费的 APP， 只做一件事，让我的 IG 从杂乱无章变成有呼吸感的空间。这款工具就是 Canva， 里面的模板、路径、色板全部免费，还能快速套用同样色调到每张图上。它的做法是这样：一、先选一个代表自己心情的色系，比如温暖奶油色；二、建立一个个人专属色板，所有贴文路径、背景、字体统一。三、每次发文前，先用 Canva 把照片套成固定版型。这么做的好处有3个：一、滑到你的主页，就像翻一本风格一致的小书；二、降低陌生人第一印象的跳出率；三、增加品牌感，即使内容是简单生活碎片，也有质感。引发粉丝不是要看你多厉害，而是要一种舒服感。只要账号看起来舒服，他们就更愿意停留，更愿意慢慢认识你。品牌从来不是天生，是可以靠这些小技巧慢慢养成的。